提笔如画，换一他年华。千年风沙，岁月都记下。我此生的牵挂，分辨是非真假。可是缘分让我遇见他。装聋作哑，一言无言下，朝朝暮暮，只在一刹那。我并肩也无话，与他轻轻孵化，把心事放下，我无法自拔。我借笔留下风华，洗尽烟沙，沧桑变无暇。也让我放下牵挂，一笔一画，描出一个他。我借笔留下繁华，洗尽烟沙，如何说情话？一支烛簪作画，衬他的脸颊。哎，我觉得这个不错，喜欢吗？不喜欢，挺好的。哎，那这个呢？不喜欢，那我呢？滚！哎，老板，哎，这个怎么办呀？哦，这件被预定了，您要不要看看别的？对。那这个呢？不好意思，这个也被预定了。那这个呢？都被预定了。你这也预定，那也预定，那你放这干嘛？留着让人点赞啊？就是，哎，要不咱去其他地方看看吧？啊，我就喜欢这个玉壶春。那么喜欢的话，就带走吧。嘚瑟。这些都是你预定的？啊，对，我看这个窑的出品实在太好了，所以它一出来我就全定了，确实有点不太厚道。不会不会，那谢谢你啊。这件比山墨池总算是成功了。确实不错，这釉色的确少见。不瞒您说，我修画时啊，就遇到了难调的颜色。没想到还有事情能够难住你啊！也难怪，像这样的颜色，不仅要天时地利，还讲人和。不同的年份、不同的时间烧制，都会对最终的颜色产生微妙的影响。如果再让我烧制这么一件，恐怕就难了。调制颜色也需要灵感和机缘。这样吧，这件比山墨池就送给你了，怎么样？啊，不行不行不行，这是您多年潜心烧制出来的，我不能要。紧张什么嘛？不是白送给你，求你一件墨宝，就画这个三仙山的比山墨池，怎么样？好。来。为什么就不能等等我换个衣服的时间？分明就是不想带我去。你们不带我玩，我自己玩。嘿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邱大原子。今天教大家的穿搭小技巧呢，就是如何将男朋友的男朋友。我在想什么呀？他可是我的师傅。师傅，我一定是偶像剧看多了。
偶像剧看多了，走开走开。谁呀？我们回来了，开门吧，小球员。等一下啊！马上，3、2、1。只回自己房间收拾，下午回苏城。等一下，天哪，不是那个，你那么爱干净，我这都睡一宿了，我给你打扫一下，你再来啊。不用，反正也要走了。请坐。哦，对了，这家店的抹茶拿铁是招牌，老板说没有咖啡因，喝了之后也不会失眠。刚刚给你点了一份，试一下。不用麻烦了。我这次答应我妈来见你，其实我也有话要跟你说。我知道你要跟我说什么，你知道？无非就是我们之间不合适之类的。其实我也比较排斥父母之间安排的这种相亲。那太好了，看来你也是被逼无奈啊。不好意思啊，你先听我把话说完。可是，自从我上次见到你之后，我觉得，即使不是父母介绍的，我也会对你有点感觉。啊？哦，不是，怪我没说清楚。我其实不排斥相亲，而是我有男朋友了，但是我妈一直不同意，所以她总想着我可以跟别人相处相处看看。我跟我男朋友感情非常好，虽然他没你学历高，也没你工作好，但是我爱他。是他吗？嗯。我真羡慕他。我也希望有一天，有一个女孩，也能在别人面前斩钉截铁地跟我说，她爱我。所以，我先替我妈跟你道个歉。你能不能别把这件事情告诉我妈，免得他们之间闹矛盾？放心啦，我也怕她担心，也不想让她生气。大不了我就说，你脾气不好，我没看上你。哦，好，那咱们就这样说定了。啊，谢谢你啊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有钱？嗯，走吧。先生，您点的抹茶拿铁。哎，我刚才看到你对他笑了，你以后可不能乱笑啊！为什么？因为你笑起来
贼好看。走吧，搞定了。哎，那你俩刚才到底聊什么了？我就实话实说呗，我有男朋友。那他没问你男朋友什么样啊？问了。那你怎么说的？我也实话实说，没他长得帅，没他学历高，没他工作好。西西啊，我觉得有些时候啊，咱们也不用过分谦虚，你这全国写差评去了。但是，他说他羡慕你。羡慕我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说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哎，西西，我现在已经在努力了，我会加倍努力，我让所有女人都羡慕你。他们已经很羡慕我了。星座小王子说了，我水瓶座这一周呢会得到一份上天送我的礼物，然后就发生什么事情啦？上天送了你一个花瓶。什么呀？然后我就莫名其妙跟人干了一架，再阴差阳错的跟你们来到了建州，再然后呢，就是被那个脑子不够数的丁小美骗去了酒吧。那这不是礼物啊，这是一顿暴击。然后我的礼物才出现了呀。你是不知道，你不知道，就是我跟他的相遇啊，简直就是命中注定，像电影一样。他就这么拉着我的手啊，拉着我的手在那酒吧里一路狂奔。最幸运的是，我们两个还住在同一家酒店。如果你说的是大虾仁的话，那他本来就要来建州开窑啊。建州主办方只安排了这一家酒店，那这一点也不巧啊。那如果说前面都是巧合的话，这个怎么算？什么怎么算？你看清楚哦，这个是他送我的礼物，你不觉得比什么送包包啊、送首饰啊、送玫瑰花什么的浪漫多了吗？呵呵。But， 如果一个男生送一个破花瓶给我的话，庸俗的我应该会用来给他烧香吧。我跟你说不着，你一点都不懂爱情。还老说我乱，我那叫乱中有序。我从来都不会找不到自己的东西，哎，反倒是你呀，还处女座呢，自己都一身泥，你还嫌别人脏，嘿。师傅，走吧。你来的正好，我的衣服呢？什么衣服啊？我洗好挂好的衣服，怎么就衬衫不见了？怎么会呢？我帮你找找，你去外面找。我帮你们在这儿找啊。干什么？那又不是我的衬衣。师傅，找到了！你看，哎，不就在这儿吗？真的是。哎，那我去开车去啊。哎，好了。哎呀，没有我你是真不行啊！你等我一下，师傅。
好像啊，就是像，虽然像，但是气韵有些不足。你还知道什么叫做气韵啊？我当然知道了。笔墨虽然流畅，但是色气之中少了一点光芒。这都从哪儿学的？当然是老白了。光芒。那师傅，你去哪儿？买颜料。人呢？他刚刚不还在这儿呢吗？您要点什么？请问您这里有没有珍珠粉？啊，有。您稍等啊。买颜料来药店干嘛？先生，这您要的。就这些。我店里只剩这么多了。谢谢。啊，慢走啊。不好意思。哎呦，你吓死我了。你要买什么？这个。你买这个？哦，不是那个，我想问刚刚那个人，他买什么了呀？啊，这是客人隐私，我不能告诉你。他是我男朋友，我不得知道他得什么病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喂，柳轩。喂，你在哪儿呢？哦，我在药店呢。你病了？哦，不是，我没病。哦，那就好，报我个定位，我去找你。嗯，好。你别告诉我，你大老远跑来苏城，就是为了吃这个？这家店只有苏城才有嘛。哎，的确是很好吃，不过这一个球就要50块钱，这也太坑了。没关系啊，只要你喜欢，我随时都可以请你。你别这样，你有什么事直说，别吓着我。是这个样子的，我呢今天晚上在苏城的小酒馆有一场演出，你可以帮我约着组回人一起来看吗？你是认真的？我以为你开玩笑来着呢。当然是真的，这种事情我怎么可能会开玩笑？可是你才见过大仙儿几次面？可是我们一起经历的事情很多呀。来，你就帮帮我吧。才不去当电灯泡呢。这样，你呢先帮我把他约出来，然后我们再找个理由不去不就行了？那难道你到时候就要一直这么为了他来回跑吗？这太辛苦了吧？这有什么的？我这是为了爱情，千山万水，艰难险阻，我此心不渝。哼，你这脑回路也真是错综复杂呀。对了，你不是想学古琴吗？我可以教你啊。月里青山也教吗？没问题啊。成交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没接着你的电话。我一定去啊！我回国之后还没看过演出呢。大仙人，我想问你哪儿能买到珍珠粉啊？珍珠粉？
你要珍珠粉干嘛呀？那种湖边的渔场应该就有，我找人帮你买。不用，我自己能搞定。今天……行了，不见不散吧，我着急出门。再说吧。老板，你好，有人吗？你好，我想买些珍珠粉。嗨，你来的可真是时候，别说珍珠粉了，连珍珠啊都没剩多少了。没事儿，您有多少都行。看看，就这些了。可是我急着要珍珠粉，我总不能把它嚼碎吧？哎，我这儿有个石臼。那我能试试吗？用石臼磨珍珠粉啊，那可是技术活儿，我可不会。我之前跟我外婆做颜料的时候磨过珍珠粉。你自己搞吧。谢谢你啊。哦呦！先生，您是来看演出的吗？啊，对。啊，好，这边请。您坐这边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左哥哥。啊，你们要开始了？一会儿就开始了。秋元呢？他没告诉你吗？他临时有事来不了了。哦，这样啊，对，这个花本来想跟秋元最后再给你的，你都看到了，就先给你们。好漂亮啊！谢谢你哦。那加油。好。那我先过去了。你坐。哎。你放我鸽子，自己跑去哪里了？我在找珍珠粉。我有点事，先走了。演出成功。大虾仁儿，珍珠粉就这么重要吗？一幅画需要。是秦志远需要吧？没错。不过他不知道我来找珍珠粉。啊！你怎么搞的？我看一下。走。不走，我还没磨完珍珠粉呢。不走，我车上有急救箱，我拿过来给你包扎一下。你这样你怎么工作？你看你真是。来，你先擦一下。喂，秋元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湖边。你去湖边干什么？
买珍珠啊！啊，对，我现在还有事儿，我先挂了。疼。你现在知道疼了？你就是报复我放你鸽子。是，我就是没事闲着报复你，说对吗？那个，我得回去干活了，你在车上等我吧。你如果在那儿，我会分心的。这还能赖到我头上啊？嘻嘻，拜拜。喂，左总要开视频会议，需要我们汇报下最近的业务进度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把最近的财报和那些项目汇总都先发给你，你先准备一下，啊？拜拜。好。哎，老秦，你就不要老去琢磨你那些颜色的事情了。你看看我今天这事儿，还男团吗？你这是旅行团吧？不是，这个帽子太难看了，摘了。去，这时尚的事儿啊，我就多余问你。随便。柳轩，哎，这边请。今天你买单是吗？我要点1本。没问题。哥，我今天不开心。啊？为什么不开心呀？哦，没事没事，咱们吃饱了就开心了。来，随便点。哎，秋元呢？叫他来一块儿吃吧。秋元说他买什么珍珠去了。珍珠？哎，我跟你说，他们家牛排老绝了。哎呦，不想吃。哎，这个羊排也不错。不想吃。要不来点甜品，把甜品吃了就开心了。自己看啊。哦。那这个吧。好。还有这个。好。这个。好。喂，秦先生，你和秋元在一起啊？他正忙，要我叫他接你电话吗？大虾仁，快来看，我搞定了。不用了。谢谢你啊，大虾仁，你回去吧。这点也没有公交车了，我等你一下呀。都这么晚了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好。我马上啊。师傅。师傅，我去买珍珠粉了。我说让你帮我买珍珠粉了吗？没有，我就是想帮帮你。是吗？如果你不想学了，就别混日子了，回去吧。不想学就别来了。我不是为了出去玩。为什么？明明是为了帮他，他为什么生这么大的气？一颗筑梦的心在梦里。回去吧，不想学别来了。
我送你回去吧。走开！他说什么好看的？这么贪玩。那边。这么来找我，什么事儿？秦先生，有件事情我觉得还是当面给你解释清楚比较好。是要为秋妍求情吗？不是求情，秋妍什么都没做错，当然不需要我求情。今天我去湖边找她的时候，她一直在忙那个珍珠粉的事情，没有手接你的电话，我才替她接的。这个珍珠粉啊，她忙了一整天，把说好一起看的演出都搁了。她费了这么大的力气，好不容易拿回来，你就这样对她？我替她不值。不管这件事情是不是你让她做的，秦志远，如果你是那种不分青红皂白就指责自己徒弟的人，我不觉得你配做秋妍的师傅。你说的对，谢谢你今天照顾秋妍，我先走了。我是怎么了？为什么这次被秦志远骂了就大脑短路了？满脑子都是他。让他换身衣服怎么？这茶楼跟洗浴中心一样，要换衣服的吗？不一样。你已经被本店给拉黑了。对不起，没烫着脸吧？可脸不重要，手更重要。抱歉。那你认识玉心这个修复师吗？就是视频里的这个小哥哥。好想拜我的偶像为师啊！他长的样子呢，用你们小女孩的话说就是高冷、颜值一点。用大拇指抵住竹竿，固定好。这只手是负责用力的，这只手负责方向。呈30度，插入水中约10厘米。我问你啊，你刚才为什么叫我秦志远？啊，我叫秦志远了吗？叫了呀。师徒之间不能坏的规矩，懂不懂？我都那么死缠烂打了，我拼了命努力，他都不肯教我。被喜欢的人嫌弃，是件很难过的事儿。
他让我不想去就别去了，所以到底是让我去还是不让我去啊？烦死了！怎么之前他怎么训我都没事儿，现在说一句话我就这么难过。一定是年纪大了，抗暴击能力下降了。不管了，秋代原子，脸皮这种东西呢，费钱保养，又长痘、长斑、长皱纹，大不了咱不要了。嘿。师傅，珍珠粉呢？师傅不生气了。你怎么知道我需要珍珠粉？我就之前看你那幅画，觉得少点儿光芒。对。然后我就想着怎么补全这个光芒，那总不能镶钻吧？然后我就想到了珍珠粉。嘿嘿，手怎么了？啊，之前不小心砸到了。我看看。对不起，伤的地方有点尴尬。别动。往后点。师傅，你不生气了吗？生气啊！修师的第一条就是要好好保护自己的手。你这么对他，我当然生气。好了。哎，师傅，你这个小猪佩奇的创口贴好可爱呀，在哪儿买的？我也不知道，高售买的。他好像很喜欢这个图案。和他确实挺像。还有事？我想看看珍珠粉的效果呀。我工作的时候不喜欢别人打扰。哦。但从今天开始，你是个例外。你的这个珍珠粉挺特别，里面加了什么东西？没有啊，就是淡水珍珠现磨的粉。是因为现磨的原因吗？不对。我选珍珠的时候，白色的太少了，所以加了杂色的混在一起磨了。那对了。那这珍珠粉还能用吗？这就是我要的天青色。真的？那我这应该算工伤了吧？不要碰瓷。哇，师傅，这画一下活了耶！师傅你可真厉害。不愧是我师傅。师傅，那这幅画有名字吗？月里青山淡如画。月里青山淡画，我的师傅棒呆了。想成为修复师的第二条就是要多读书。哦。
选一个。这个。你尝尝我这个，肯定比你那个甜。是不是？确实更甜。没想到啊，我竟然收了一个四色视觉的徒弟。四色视觉。从科学上来说，普通人眼中的色彩是由红、蓝、绿3种视觉细胞组成。普通人的3色视觉可以分辨出100万种色调，但是有极少数人拥有4种视觉细胞，可以分辨出1亿种色调。而你，就是携带这种特殊基因的4色视觉者。哇哦！那我这么宝贝的徒弟，你可得好好珍惜，尤其得保护好我这双眼睛。最近好像熬夜熬多了，那眼周细纹都出来了。要不咱们常备一箱眼霜？好。收拾东西，这2天搬到我家住。搬你家？在你出师之前，你的学习和生活都要在师傅家里。这不太好吧？想做修复师的第3条，别这么多废话。啊？哦。你不用马上决定，给你3天时间，想好了随时来青山小筑找我。还有啊，把橘子皮收了。进度条这么快的吗？我还没准备好。月里青山淡如画质。如果你有4色视觉，我们眼中有一类细胞叫做视觉细胞，是专门用来辨别色彩的。大部分人拥有3种视觉细胞，分别负责感知红、绿和蓝光。但假如你拥有4种视觉细胞，又会发生什么呢？当2条 X 染色体其中1条变异时，就可以拥有4种视觉细胞。多出的视觉细胞对黄色特别敏感，这就是4色视觉。它们仅占全世界人口的1%左右，且绝大多数是女性。4色视觉者画出一幅色彩均匀的画室，普通人往往会觉得画面偏紫。这是因为在对黄色特别敏感的4色视觉者眼中，这幅画的黄色已经足够多了。最后测试一下，你是不是4色视觉了？一颗筑梦的心，在梦里一次渴望握紧握紧靠近你，一颗当我的心复刻了回忆，我一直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夕阳，你那没说的话我等你开口，看画里藏着的你，时光在延续，爱在这里 with you。那颗筑梦的心，回梦里，那次渴望过就慢慢靠近你，那颗手